一类其他题目，请各位就是自己再找时间练。第二类的话，我想哦，大概这个202这一题哦，而且你们看一下，这个我大概说一下，因为这边是需要用到一个 HTML 的一个练习档。那它这个档案的话，实际上它不是在某个网站，而是就是一个网页，所以它变成是一个档案哦，而不是一个连接哦。那这个档案的话，基本上它是放在哪里？我是把它放在我们这个有一个叫什么 read 点 html 后面是一个 yas 点 yas， 为什么点这个 yas 哦？因为之前我直接把 html 放上，它就好像帮我转换档案形态了，因为它云端上会有转换，所以我把它压缩了。那假如你要取得这个档的话，很简单，你就把它这个点这个 yas 下载，下载完之后哦，你就把它解压缩就可以了啊，解压缩字词哦。OK， 把它解出来。那它提供的档案哈，就是一个 HTML 的一个这个档，就是这个档。那当然呢，你们可以直接用开启的话，直接用浏览器开了哦。这个浏览器打开，那它其实是应该是从哪里呢？从那个中央银行的全球资讯网，好像直接就另存新档，有没有把人家的网页给存下来？那存下来之后的话呢，它是希望把日期到什么 NT dollar 斜线，然后 US dollar 有没有？等于是什么呢？汇率的哈，把这些资料要把它存成 CSV 的，而且是只有这个范围，底下没有 OK 哈，就这个了。但这个是旧的资料，这个资料的话呢哈，它是汇率应该是到2018年的哈，大概30块，现在已经应该32了吧 OK 哈的这个汇率。所以呢，如果我今天希望哦，把这个网页哦，不是某个网站，这个网页，所以第一个哦，你必须要读档；第二的话呢，取得这个范围的资料；第三个，把这个范围资料存成 CSV 哦。所以它的题目大概原则上哦，是要你做到这一些动作。OK， 所以请各位也许先试试看嘛，先把这个先找到哦，试着做做看哦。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第一个就是说，把它下载解压缩到我的这个地方。考试的时候，其实它会放在固定的某个目录啊，档名一样叫这一个。那所以它是个档案，而不是一个网页哦。OK， 所以呢，我们用的部件也不一样。如果你是网站的话，那就用 request 点 get 有没有？要给它一个网址。但是如果是一个档案的话，那就是用 F 等于 open 这个档案入罪哦。这个就要读啊，我就是把那个路径给他，所以这个地方就不需要用 request， 有没有？所以我们是这里的话，你会发现哦，我们 import 就不用 import request， 因为 request 是针对那个网页，有没有？是某一个网址点 get 给他网址，但是这里的话是一个档案，所以哦，这个是档案用档案的方式。那档案路径的话，就 F 等于 open， 路径的话就是我刚刚这个 download 底下的这个路径。做法跟刚刚一样嘛，就是贴，其实我习惯贴的绝对不会错 ，OK 哦，好，然后呢前面加一个小啊，因为会有脱译资源的问题 ，OK， 然后 read 的话呢后面哈，加 encoding 等于 UTF8， 因为这个档案呢应该是用 UTF8 来这个哈编码的，所以特别注意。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把所有的这个 F 里面的所有文字哈，把它读出来。那所有文字要读出来的话呢，你其实很简单 ，F 等于什么？等于 read， 这个就是把里面的所有的文字通通读出来啊。所以哦，假设哈，我们要知道说里面到底是原始码是什么的话，其实你可以什么 print F 点 read，OK 哦，那它这里面就是长这样了，其实就是一个原始码 ，OK， 所以原始码都在这里。那我们当然不可能说我用原始码来做哦，所以呢，基本上我就把原始码的这一个资料丢给 Beautiful Soup 帮我解析。那这个做法其实跟前面那个蛮像的，只差别是一个档案，一个是网页的原始码哦。那前面之前我们是 HTML 点 text， 那这个地方是 F 点 read， 差别在这里啊。那再来的话呢，那我到底要解析用 Beautiful Soup
帮我爬取什么资料？他前面讲过了，反正就一次就是 find，多次就是有没有 find all 嘛？OK 哈、哦，所以呢，当然方法很多了哈、哦。我习惯是第一个按右，我们是说要直接打开好了。那接下来的话呢，可以先找到我想要找的那个关键的地方。那一般习惯会找到这个表格，因为我需要抓的资料就是日期、ND data 跟底下资料。那当然呢，我要先知道，这个到底在这个网页里面呢，到底它有什么标签？因为其实 Beautiful Soup 主要放什么？放标签，第一个最重要的，第二个是 class，有没有？所以其实大概这两个大概就足够了。所以呢，这两个讯息，那我怎么知道？很简单嘛，我的习惯呢，会在这个表格的左上角按个右键嘛，习惯再选一下也没关系，按右键检查一下。然后呢，会在右边呢，会出现它的相关标签跟它的类别，所以你会发现呢，我现在选日期，它会在这边有一个 mark，有没有？而且让你很清楚知道嘛。那你会发现哦，目前的这个日期哦，它的标签是什么标签？TH 有没有看到？放日期。那你想说老师之前不是都 TD 吗？啊，跟各位讲哦，如果是我那个 table 的话哦。有些就是table TR 是列嘛，它再来就 TD，但是有一些它会把第一列换个名称叫 TH，H 就 head 了，也就是说那个是什么？它的栏位的头了。OK，所以这个地方比较特殊，它不是用 TD，它用 TH，所以你会发现这个是 TH，那这个也是 TH。但是底下的资料它就放哪里？你看这个是第一列嘛，这 TR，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是 TA，所以你会发现它用 TD，所以这一题比较这前面好像我们都是 TD 啊，所以就抓所有 TD，然后分两栏就 OK。但是这个的话呢就是它是上面是 TA，所以 TH 你要先抓栏位名称用 TH，下面的话就 TD，OK 哈，那再往上看。它的最上面这个表格它的标签名称叫做 table，有没有？OK，所以知道。另外，它有 class 名称，就是叫 data table 二。那大家一般习惯了，为了保险起见通常会确定一下这个 class 有没有两个一模一样的，Ctrl C，Ctrl F，然后换一下。目前看到是一个 match，表示说这个是独一无二的，没有其他的，不然的话可能找可能会不会有。table 有两个一模一样的，那你可能就不能用 find。OK，好，所以我们就找这一个它的这个标签是 table，它的 class 是 data table 二，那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先抓回来。抓回来之后呢，我们再去抓 tr。那第一个 t，其实这个范围大概就 th 有两个，所以我就是先怎么样呢？先用 find 有没有？它理论上只会一个啦，所以就。它的标签是 table，它的 class 是 data table 2。OK，那先抓到这个的话呢，其实就是抓哪一个呢？其实就抓到这一个表格啊，这个表格啦。OK 哈，所以是等于这个表格的全部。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大概还要分什么？分第一列吧，所以或者是你可以用别的方法，第一列抓那个它的栏位名称分两个，然后底下全部。就是汇率部分的话，它的结构怎样？TD，TD，所以你会发现它的底下的 TD 它并没有分什么，分那个哪个是这个应该日期吧？对，日期跟汇率它好像都放在一起，所以变成说前面那个是日期，后面那个就是它的汇率。所以我们要怎么区分把它分开来，所以大家就想办法。后来我就想了一个方法第一个的话我就先把它全部抓回来，放在 SP1，然后呢，再利用那个 SP1，就是 table 里面的所有这个原始码，再用 find all，find all 什么呢？find all th，那 th 其实找到只有两个了，有没有？所以要把它放在 SP2，那所以第一个的话就是什么？第一个应该找到的日期，所以这个应该是日期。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它的汇率，OK，就是什么 NT，然后斜线。USD 有没有？OK，所以这个假设 print 我们下面这个先不要先 print 这个的话，理论上应该是 print 出这个，那么日期，
逗点，然后 NT 搭了，有没有？那底下的资料的话呢，我再把这一个哈，有没有 SP1 里面 find out 所有的 TD， 但是 TD 会有个问题，它变成前面是日期，后面是汇率，所以我想了个方法，我跑回圈 for I in range 哈，OK， 从0到整个这个串列哦，那我逗点2，为什么逗点2？这个跟之前那个蛮像的。 也就是说呢，哈，逗点2是间隔，先0，下一个就不是1哦，下一个是2，0、2、4、6、8、10，那0、2、4、6、8、10指的是日期，那13579就单数，指的就是汇率。OK， 应该可以懂那意思吧，哈。所以我后面的话呢，就是哈，抓那个 SP， 找到 SP 3里面哦，前面这个是日期，所以我把它放在前面的这个位置。 后面把它 i 加一， i 加一 什么？自动再换到下一个嘛，就是下一个 TD 的意思啦。OK， 这个如果想到了，但如果你有更好的写法的话，你可以用别的方法啊。那如果那个方法更好，你也可以告诉我一下。目前我想到好像这招应该是算最浅显易懂的吧。OK， 如果你有想到别招更简单，欢迎告诉我一下。所以呢，把它放在这个底下执行给各位看。OK， 那你会发现哦。 这样子的话 ，TH 底下就 TD， 那这个表格就输出了。那如果这个输出之后的话，下一步哦就是存档。那存档也是一样嘛，反正就跟刚刚一样串在一起嘛。所以，串在一起的话，就是这个回圈有没有？我把它直接串在一起，然后最后把它存档。OK， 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啊，只要输出了，然后后面就把它存档在一起就 OK 了。画面再还给各位哈。 所以这一题哦，其实比较重要的就是说，它的那个网页的话呢，它不是直接去抓，它不是抓一个网址，而是一个档案哦。